上一期中说到，大妈在兔井囚犯采石场内，因为没有喝到红豆年糕汤而大闹特闹，几乎把半个采石场都给砸了。被大妈摁在地上摩擦的奎因勇敢地站起来，挺身而出。这里可是凯多老大的地盘，再怎么不济也不能让这个疯婆子在这里随便胡闹吧。于是奎因与手下们布下作战计划，先是利用空铁桶将大妈吸引到墙壁附近，万龙形态的奎因一招头锤必杀，趁大妈不备击中她的脑袋。这一招直接恢复了大妈的四皇模式，饕餮老太婆上线。大妈愣了几秒钟，想起了自己来到和之国的原因，她是为了追杀草帽路飞来的。结果在马上进入和之国的时候，被火灾进那个混球给一脚踢下了瀑布，后来自己就掉水里了。醒来的时候自己在海滩，还被人带到了一个破破烂烂的村子里。村民们对他热情款待，请他喝了绝世美味红豆年糕汤，这美味简直刻入骨髓。自己为了得到更多的红豆年糕汤，于是找到了兔井这里。我全都想起来了呀！奎因依然很嚣张，你这个老太婆怎么还不倒下？你给老子适可而止吧！大妈背对着奎因冷酷地喊了一声：“你小子是凯多手下的奎因吧？刚刚就是你这混蛋撞了我的脑袋吗？”说这话的时候，大妈身上爆发出如同赛亚人一样的巨大力量。这股力量不同于霸王色霸气，是一种天生自带的压迫感。奎因吓得眼珠子都飞出了。这个怪物老太婆气场和刚刚完全不一样啊！大妈慢慢转过身，面带微笑地问道：“你是不是有红豆年糕汤啊？给我交出来！”这一下奎因再不敢因为红豆年糕汤和大妈对打了，他吓得双腿发软，冷汗直流。大妈带着强大的杀气一步步走向奎因，奎因吓得动都不敢动。看来今天自己的小命真的要搁在这里了。大妈向奎因压过来，奎因闭紧双眼，本以为沙包大的拳头会砸在自己的脸上，结果砰的一声巨响，大妈的巨大身躯轰然倒地，昏睡了过去。我得救了！奎因愣了半天，还不敢相信自己居然没挨四皇的拳头。短暂的愣神之后，奎因大吼一声，立即把纯度100%的海漏式手铐和锁链拿过来，给我把这个老太婆死死地捆起来，捆她个100圈。小弟们答应一声，纷纷散开，搬来巨大的铁链、手脚铐，为了保命，用短短几分钟就把大妈给捆死了。大妈根本没有任何反应，睡得十分香甜。奎因看着被捆成茧蛹子的大妈，心里还是没有感到一丁点的安心。他摇摇头，即便是面对这样的大妈，还是一点安全感都没有啊！赶快再搬来100支给猛兽注射的麻醉药，全部怼这个疯婆子的身体里。手下小弟们瞬间就搬来了100个有1人多高的针管，通通扎进大妈的身体里。奎因觉得这样还是很不安心，立即集结了大部分守卫，只留下包括大仙哥在内的极少数守卫看守兔井，自己则与大批人马护送大妈赶去港口，准备连夜将大妈送去鬼之岛。整个和之国只有凯多能打住大妈了。大象兄弟，现在将兔井的看守工作全权交给你了，没问题吧？大象哥应了一声，倒是没什么大问题，只是有一个男人我可能打不过。没等大象哥说完话，奎因已经带着小弟们将大妈驮上了猪车，以每小时800公里的高速向港口奔去。眨眼功夫，一行人就上了船，扬帆起航，目标鬼之岛溜了。大象哥都懵了，平常要有这执行能力，百兽海贼团早就是世界第一海贼团了，干活慢的跟口猪，逃命倒是一个比一个快。大象哥平复了一下情绪，命令立即关闭紧急大门。门外，桃之助和小玉还等在原地，眼看大门就要关上了。小菊和路飞大哥还没有出来，小玉很着急，但桃之助怕得要死，哆哆嗦嗦地告诉小玉，还是等在原地比较好啊。小玉不管这些，直接从门缝跳了进去。桃之助无奈，只好跟上。兔井的大门暂时封锁住了，可是兔井与外界的通讯并没有恢复。现在整个兔井还处在孤立无援的状态。老虎不在家，王路飞又觉得自己行了，他跳出来捏了捏手指骨，不好意思，这个地方我就收下了。大象哥一愣，这小子脖子上的项圈没了，已经恢复自由身了呀。路飞自信一笑，我一直都是自由的，区囚犯别太嚣张了。路飞不跟大象哥多废话，直接开打。他的目的也不是闹事儿，就是要拿这些犯人做活靶子，目标就是一定要在走出兔井之前掌握刘英。只要掌握了这种从内部击垮敌人的招式，那么打破凯多那层坚硬无比的龙鳞就不是难事了。躲在暗处偷看的乔巴和小菊看到大佬们都已经走了，剩下的小喽啰也比较好收拾了，可以跳出来捡人头了。乔巴卫门，我们赶快离开这里，去救出玲玲吧。乔巴一惊，连摆手带摇头 ，no， 不是玲玲，没有玲玲，忘掉那个怪物，我不管他了，掩护我，我要救出路飞。二人从藏身的石头后面冲出来，冲进人群里一通大闹。破败牢房里，河童和松的手脚还被绑着，没有什么活动能力。
他也不急着跳出来干架，只是默默地看着兔警里大闹特闹的路飞。这小子有点意思。看守长大象哥自知自己是打不过路飞的，而且除了路飞之外，那成百上千的囚犯也很麻烦。囚犯已经意识到兔警的看守薄弱了，而且强大的路飞给众人带来了迷之自信，大家被冲昏了头脑，以为自己也能像路飞一样轻松打败看守。于是众人一商量，决定集体暴动，趁机越狱。大象哥知道硬碰硬肯定是不行了，不过他还藏了一手秘密武器。看守兔警的大看板奎因为什么被称为异灾？这是有原因的，因为他有许多比凯撒的死亡国度还阴险恐怖的小创造、小发明。大象哥看着眼神飘忽的囚犯们，就知道这些家伙动了歪心思。他跳到人群中大喊：“你们的伙伴草帽路飞在这里闹事，让我们觉得十分困扰。难道你们也想因此受连累吗？反抗一次砍断双手，反抗2次砍断双脚，反抗3次人头落地，怎么样？你们也想试试？想活命的人帮助我们把草帽路飞压制住。”囚犯们一听，突然出奇的齐心协力，一起奔向路飞，将路飞的手脚锁住。更多的囚犯扑了上来，将路飞摁在下面。路飞很惊讶，本来他以为自己会带领这些囚犯们一起闹事越狱，却想不明白为什么这些囚犯会站在看守们这边。被关押在这里的人，大部分都是被凯多和大蛇陷害进来的。大家明明和凯多他们有很深的仇恨，为什么还不敢反抗？囚犯们向路飞说出了原因，他们对凯多和大蛇的恐惧太深了，而且就算逃出了兔警又能怎样？凯多和大蛇的统治是不会结束的，全国各地都是大蛇的统治之下，没有一处干净的土地，没有一块干净的食物，这些人无处可去，无路可逃。待在兔警起码还有一口吃的，找遍整个国家都没有自由这种东西。囚犯们哭着对路飞说：“你不要再牵连我们了，不要再让我们抱有多余的希望了。”就在路飞和众囚犯陷入僵局的时候，谢德金从后面对着囚犯们开了枪。这种枪就是奎因众多小发明、小创造的产物之一——异灾弹。只要打中一个人，凡是和他有接触的都会被传染。奎因是百兽海贼团的武器大师，特别喜欢创造一些机关武器和病原体，把机关武器和病原体一结合，就会制造出恐怖的生化武器。谁敢反抗，我就给你来一发。草帽小子，你不会真的以为这里的囚犯会和你一起战斗吧？这些家伙的反抗之心早就已经夭折了。路飞恨得直咬牙呀，恨这些囚犯们失去了活下去的希望，恨眼前这些敌人的嚣张跋扈。可恶，如果能把作战计划都说出来，大概就可以唤醒这些人的希望吧。说出来吧，草帽小子，把真相告诉这些人，告诉他们还有活着的希望，告诉他们这次是最后一次干掉凯多和大蛇的机会。采石场内突然传出了一阵怪笑声，大家找了一圈，发现这声音正是从那间神秘的牢房里传出来的。一边的小菊听到这个声音，立即就认出来了，这是当年的同志河童何松的声音。大象哥命令手下立即处决何松，手下们欺负何松，手脚被铐着，大胆的围攻上去，举刀就砍。何松动了动嘴巴，从嘴里吐出一根鱼刺，直接刺中了一个看守的脖子。你们有太小看我裘千尺啊，不对，太小看我河童何松的实力了。身处暗牢，新建公主忍辱负重13载，就算让我吃毒鱼，我也不会被你们这种渣仔干掉。赤条有侠，河童何松来也！看守们仗着人多，根本不怕手脚被捆着的何松，大家一拥而上。何松连续吐出多根鱼刺，当场就将这群不知死活的看守放倒。兔警干部塔潜入其中的雷藏被看守们发现，紧随看守们闻声而来的是真打6手猴子女。雷藏使出人法秘术，多重影分身之术，猴子女则使出了牙通牙，身体旋转起来，冲进雷藏的影分身人群中，将雷藏的分身之术化解。而雷藏留了一手，本体藏在了猴子女身后，用出忍术烟遁之术，砰的一声化成一缕青烟溜了。雷藏用无数之术跳出干部塔，滑翔在空中，对准何松的牢房，丢出何松的武士刀和一把钥匙。何松微微一笑，捡起钥匙，解开手铐。听说你们这里的人都很喜欢相扑是吧？何松摆好了架势，突然脚下发力，冲向看守们。何松双手留鹰，对着看守们一顿排山倒海，将看守们全部击飞。雷藏感叹：宝刀未老啊，何松！何松捡起自己的爱刀，外无双，爱刀发出淡淡的绿色光芒，仿佛畅游在大海激流中，人称河童流。何松手中的短刀突然爆发出巨大能量，气流喷射而出，将何松的衣摆酷酷地掀飞起来。何松突然窜出去，只见空气之中一道绿光，小喽啰们瞬间被干掉。何松摆出一个很帅的 pose， 轻声吟诗：若要问无独于美味否，滋味之造只作呕，五脏六腑只爱好。然好死赖活13年，无论何种苦行，念至主君之遗憾，不过微风轻拂。吾等待已久，河童何松现在参战。
何松终于现身了，小菊和雷藏赶快来到场内与其会合。路飞这边依然被一群囚犯锁喉，大家始终不相信有人会打倒凯多和大蛇。为了讨好这里的看守，他们准备和路飞死磕到底。冰五郎换上披风，手持不知道从哪里捡来的武士刀，威风凛凛地站在众人面前。雷藏、小菊快向大家表明身份。几个人围在路飞左右，各自摆好了 pose。小菊戴上武士面具，奇怪的是，当大家摆好了造型，囚犯们居然神奇地将他们给认出来了。站在路飞身后的是当年和治国第一美青年剑士残血的菊之城，旁边的是福禄寿锥子头的对立忍者雾之雷藏，既是武士又是最强力士的横纲何松。而这个小个子老爷子正是曾经叱咤花之都的黑帮老大花之冰五郎。乔巴别人的名字没听进去，光听见和治国第一美青年剑士美青年。小菊，你是男人。小菊平静地回答，在下是男儿身女儿心。这些本该在20年前就在玉天城丧命的赤鞘九侠，如今就活生生地站在众人面前。这下子给众人打了一剂强心针，看来传说未必就是假的，赤鞘九侠真的要聚在一起打败凯多和大蛇了。大香哥一看这情况不妙，赶快找机会向凯多老大报告。小菊拦住他的去路，既然你都看见了，那怎么能轻易让你活着离开呢？大香哥很不服，逗我呢？你说不让我活，我就不活。小弟们，给我拿下他们！众小弟齐声怒吼，拔刀冲向路飞等人。路飞几个人各使奇招，将小喽啰们打退。后面有个小兄弟不讲武德，用易灾弹偷袭路飞。路飞躲开后，一拳头将其放倒。蝎子精双手持枪，对着人群疯狂扫射易灾弹，所到之处一片哀嚎。路飞和乔巴勃然大怒，居然有人会用病毒做武器，简直是不要脸加没有人性。二人踢开拦路的小弟，直接冲向蝎子精。混战的间隙，雷藏将偷来的一串钥匙丢到坐在旁边看热闹的基德和吉拉二人面前。吃瓜二人一愣，这下有瓜也吃不成了，得起来参战了。吉拉现在仿佛是吸了大麻的瘾君子，斗志全无，只会躺在地上傻乐。基德面无表情地训斥道：“别他妈傻乐了，赶快用那串钥匙把我的手铐解开，还是说你想笑死在这里？”吉拉，我是谢幕君，咱们下期见。